说到刚才的这几个西服外套，除了外套之外，我觉得大家更想看到的是里面应该穿什么样的衣服进行搭配。其实外套相对来说都是偏向于比较这个深色系的，所以我们里面可以搭配一些相对来说比较跳一些的颜色，比如这件啊，我在机场的时候有穿到这件牛油果色的，就是我这段时间啊在拍戏阶段的一个心头爱啊。这款除了这个牛油果色之外，还有一个颜色，这个应该是偏向于这叫什么砖黄色呀，或者是偏向于这种枫糖色系的。这两款呢，其实这两款它不能称之为传统意义上的衬衫，它是相当于这种可以系扣的 polo 一点的风格的这种内搭这个外搭呢，相对来说比较好的一点是穿上很舒适，而且具有一定的保暖性能，最主要的是它的颜色会显得比较跳一些，这样的话可以跟外套的颜色有一个比较鲜明的一个对比。